猫咪心外压旧同伴。土耳其一个停车场上演一幕感人的场面，只黑色流浪猫被车撞伤，已经不识喐，但系同伴都不离不弃，不停用前脚踩佢心口，好似同佢做紧心外压咁。又舐佢个嘴同鼻，希望整醒佢。可惜黑猫一直唔醒，同伴就守护住佢，唔俾人接近。两个钟之后，有兽医嚟到，不过黑猫已经救唔翻啦，同伴只能够目送佢离开。